山口百惠与三浦友和旧照，冥冥之中的相遇，一生惺惺相惜的陪伴，从伊豆的舞女开始，山口百惠与三浦友和成为屏幕最般配的金童玉女，一起搭档出演了13部电影和多部电视剧。他们从荧屏情侣到现实夫妻，可谓是冥冥之中的相遇，一生惺惺相惜的陪伴是那么的弥足珍贵。山口百惠与和三浦友和在美好的时光遇见了彼此，在若干年后，三浦解释自己与妻子之所以能保持30多年的美满婚姻，正是因为做到了相信，他们的爱情成为了一个神话。山口百惠与和三浦友和的情侣形象备受好评，被誉为影坛上的黄金搭档，他们一起拍电视广告、连续剧，每年保持合作2部电影的速度，爱情随着而来。山口百惠是日本最具人气也最有观众缘和票房号召力的影视歌三栖大明星，他为了与三浦友和结婚，在事业巅峰期退出艺坛，可见三浦的魅力之大。三浦友和正直、英俊、真诚，他给予了山口百惠最大限度的关爱、理解和尊重，百惠并不想错过，义无反顾回归家庭，守护爱人，守护家庭是他的人生信条，与三浦牵手相伴，幸福一生。祝奇闻解密原创文章未经允许不得转载，图片来源互联网，版权归属作者。